账号012-001-198-660 012-001-198-660，以认养代替购买，给浪浪一个温暖的家。关爱众生，永不停息。生命电视，接下来请收看《菩提如是说》。怜悯者有五因缘。一者受苦众生，二者行恶众生，三者放逸众生，四者邪见众生，五者乐烦恼众生。一受苦众生者，常受苦恼，乃至无有一念之乐，是名受苦。二又有众生，虽不受苦，造身口意十恶业道，如十六恶律仪，是名行恶众生。三富有众生，不行恶业，不受苦恼，贪着五欲，贪乐嬉戏，贪爱己身，不修善法，是名放逸。四富有众生，不受苦恼，不行恶业，亦不放逸，为求解脱，非因见因，非果见果，是名邪见，如外道等。五富有众生，不受苦恼，不行恶业，亦不放逸，亦不邪见，具烦恼系，烦恼障故，不修善法，是名怜悯因缘。已是因缘，怜悯之心遂得增长。菩萨摩诃萨怜悯众生有七种，何等为七？一者无畏，二者真实，三者不愁，四者不求，五者不爱，六者广大，七者平等。一菩萨摩诃萨怜悯众生，无所畏故，修三善业，畏破众生诸恶业故，是名无畏。二菩萨摩诃萨怜悯众生，非烦恼爱故，非法住，
非毗尼住，非妄语，不教化于非处，是名真实。三，菩萨摩诃萨以怜悯故，为诸众生勤修苦行，心无忧悔，是名不愁。四，一切众生不求菩萨，而诸菩萨自修慈心，是名不求。五，菩萨摩诃萨修怜悯时，于诸众生无有贪心，无贪心者不求恩报及慈心果，是名不爱。六，菩萨修慈摄有众生打骂恼害，终不舍于修慈之心，是名广大。七，菩萨修慈不为一人，普为无量无边众生，无量法界，是名平等。是为七法，菩萨具足如是七法，名为菩萨智心清净。学菩萨戒者，当修二事：一者慈心，二者信心。菩萨修集如是二法，得性解心。菩萨受持菩萨戒者，至心专念自行己过，不送彼短。见行恶者，心不嗔恨；见破戒者，心生怜悯，无有嗔恼。菩萨受行忍辱慈悲心，欲令一切众生断爱慧故。菩萨摩诃萨，若为众生所打骂时，作是思维：一，原我世身造作恶业，今自受报。云何于彼而生嗔恚？我亦不求世苦烦恼，今若不忍后复增多，不忍辱者，是则名为苦烦恼因。
二，我所受身及诸烦恼，非众生过，自是我咎。若有恶事，实不乐受。今若不忍，便是自作。若自作者，复当自受。生死性苦，身若受苦，云何不忍？三，声闻缘觉为自利益，尚修忍辱，何况我今为欲利益一切众生而当不忍。我若不忍，不得具足菩萨境界，修八正道，得无上道。菩萨修集四无量心，慈悲喜舍。四无量心有三种，一者众生缘，二者法缘，三者无缘。一众生缘者，菩萨摩诃萨修集此心，谛观一切三聚众生：一受乐，二受苦，三受不苦不乐。一菩萨摩诃萨修集此心，观受乐者，令其增长。二，观苦众生，灭苦生乐。三，观不苦不乐者，断除苦乐，令得涅槃，是名众生缘。二法缘者，菩萨摩诃萨唯观法相，不作众生相。若我修持无众生者，唯得离苦，谁得受乐？是名法缘。三无缘者，舍众生相，即以法相增长慈心，是名无缘。如慈于三无量，亦复如是。菩萨摩诃萨若因众生修无量心，当知是心不异外道，亦与声闻必知佛共。菩萨摩诃萨四无量心，何则为悲？是故菩萨名为大悲。
佛教的精华是无分别的慈悲心，并以此为基础，不伤害他人，同时利益一切有情。不仅仅是对友人的慈悲心，还有敌人，对朋友、敌人、陌生人，皆怀着无分别的慈悲心。这是整个佛教的内涵。佛法有很多种法门，但其中最重要的就是慈悲心的修持。少了慈悲心，没有任何法门能引导至成佛，甚至会成为轮回的因，或堕入恶趣的因。慈悲善心的修持极为重要。我们真切地需要慈悲，慈悲是一切安乐之源。无论一个法门被认为是多么的深奥高深，如果不以善心利益他人的发心来修持，不仅没有利益，反而会造成伤害。这并不是法门的过失，而是修行人没有适当的发心，用错误的态度去修持。即使你的生活完全被工作和家庭责任所占据，如果你将最精华的修持慈悲心饶益他人之私带进你所做的每一件事当中，他就成为最好的佛法修持，成为你自己以及更重要的一切无量有情安乐和成功之因。在日常生活中升起悲心，还有更立即的利益。如果你有慈悲心，困难就比较少。有了慈悲心，你所经历到的困难，就是为了其他友情的缘故而经历的，因而变成成佛之道。以这种方式，你就能转化困难为安乐。慈悲心也帮你为死亡做准备。
最好的死法就是怀着菩提心，感受对其他有情的大悲心。怀着慈悲心而死，就不会有恐惧或忧虑。你正为他人经历死亡，死亡变成只是换个身体，就像为了新衣换掉旧衣一样。怀着慈悲心而活，能彻底改变你的生命。他将凡庸的生活转变为超凡，他提升了你所做的一切。你的整个生命变得彻底不一样，极富意义。你的心是满意的，你的心和你的生活皆不空虚。慈悲心不仅是我自己的安乐之源，也是一切有情的安乐之源。它是一切安乐之源，包括成佛。为了供养这一切安乐给其他有情，我自己必须升起慈悲心。有佛法就有办法，像有太阳有空气一样，生命电视台的存在对于这个世间对痛苦的众生是那么重要，所以希望大家多收看生命电视台，多护持生命电视台，将佛陀的教法深深地去思维运用在我们的日常生活。护持账号19965232，19965232，户名生命文化基金会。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南投分会新春起建护国祈福法会，恭送大吉大乘十轮经，祈愿国泰民安，风调雨顺，众生安乐，于法自信。日期112年2月20日星期一至2月24日星期五，共五天。时间每日下午1点至4点，每天恭送十轮经两品，恭请常住法师领众。圆满日112年2月25日星期六，上午9点礼聘格西修法，下午1点释放焰口，恭请天成法师主法。欢迎四众弟子一起为世界、为台湾共同读诵祈福。法会地点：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南投分会，地址：
南投县草屯镇中正路254号至86之4，电话南投分会049-256-1321，草屯分会049-231-5999。法会期间，每天点灯、供水、护生、烟供，甘露施食，备有免费操健牌位，欢迎大众提写。慈悲之夜花莲中心二月共修法训，恭请常住法师领众，日期2月12日、2月19日、2月26日，每周日下午1点30分，礼拜88佛弘明宝忏，点灯供水药供即甘露施食，地点花莲中心花莲市建国路160号，电话03-831-1673。敬请与会菩萨全程配合防疫保护措施。护持功德殊胜行，无边胜福皆回向，普愿沉溺诸众生，速往无量光佛刹，十方三世一切佛、一切菩萨摩诃萨、摩诃般若波罗蜜。